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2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很高兴，很高兴，看电影，看电影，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做饭，做饭， 2、 3个小猫， 3个小猫， 3、读书，读书， 4、没有人，没有人， 5、在飞机上，在飞机上， 第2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我的书，现在开始第6题。6、太少了，多来点儿。太少了，多来点儿。7、你后面是什么东西？你后面是什么东西？8、女儿在家学习呢。女儿在家学习呢。9、
他很喜欢小狗。他很喜欢小狗。10、这个衣服多少钱？这个衣服多少钱？第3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妈，我去学校了，再见。好，再见。11、妈，我去学校了，再见。好，再见。12、这个电脑是什么时候买的？ 1个星期前。12、这个电脑是什么时候买的？ 1个星期前。13、小高，你的电话。好的，谢谢。13、小高，你的电话。好的，谢谢。14、爸爸睡了吗？没有，他在看电视。14、爸爸睡了吗？没有，他在看电视。15、10点多了，你怎么回去？我坐出租车。15、10点多了，你怎么回去？我坐出租车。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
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现在开始第16题。16，昨天天气很好，不冷。昨天天气怎么样？昨天天气很好，不冷。昨天天气怎么样？17，我先生是医生，他在这儿工作8年了。谁是医生？我先生是医生，他在这儿工作8年了。谁是医生？18，对不起，桌子上的东西是我的。他的东西在哪儿？对不起，桌子上的东西是我的。他的东西在哪儿？19，儿子爱吃苹果，多买几个。儿子爱吃什么？儿子爱吃苹果，多买几个。儿子爱吃什么？20，明天下午4点，学校见。他们什么时候见？明天下午4点，学校见。他们什么时候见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